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龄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网红营销 Influencer Marketing 已经是品牌商在网络上推广产品愈发重要的手段。近期的一项调查显示， 84% 的营销人员计划在未来12个月内至少使用一次网红营销。社交媒体上的网红可以通过他们的 Instagram、 Facebook、 Snapchat 或 YouTube 账号为产品代言，从而获得可观的收入。借着这个趋势，亚马逊在近期推出了 Amazon Influencer Program 网红营销项目。 Amazon Influencer Program 是什么？据亚马逊表示， Amazon Influencer Program 并不是向所有人开放的，你需要符合以下几个条件才能申请网红项目，包括拥有大量粉丝群、频繁发布帖子、帖子内容与购物相关等。有兴趣加入该项目的网红可以分以下三步申请。一，在亚马逊的公开个人资料页面设置 Public Profile Page Settings 中列出你的社媒账户网址。二，在 Amazon Account Settings 中验证你的电子邮件地址是否正确。三，通过以下网址申请并确认你对此感兴趣。由于这个是新项目，又考虑到对此感兴趣的网红可能很多，如果审核通过的话，亚马逊将进行回复，并通过邀请的方式让他们加入网红项目。亚马逊首先考虑的是网红是否拥有大量的粉丝数，在亚马逊眼中，符合什么条件才有资格加入网红项目。亚马逊没有规定粉丝数量需达到多少才能参与项目，他会考虑各种不同的因素，包括帖子的互动程度、内容以及与亚马逊的相关度等。对于亚马逊联盟营销 Amazon Affiliates 项目有什么区别？关键的区别在于排外性，任何人都可以注册成为亚马逊联盟营销成员，这样你就可以创建链接和购物广告，用在自己的网站或博客上。当访问者点击购买产品时，联盟营销人员能从这些销售中获得佣金。然而，网红需要申请并审核通过后才有机会加入 Influencer Program。 亚马逊会向通过的网红回复确认邮件，并附上一个独一无二的 URL， 然后网红可以在他们的社交媒体上分享这个 URL。 当购物者通过该链接购买一个商品时，网红就能获得报酬。此外，亚马逊网红项目能使购物者更轻松地浏览网红推荐过的产品，因为是由亚马逊创建营销网页，购物体验更流畅，也让网红不用创建自己的网站就能迅速进行营销。网红项目的佣金是否会高于亚马逊联盟营销，目前尚不清楚。亚马逊会帮网红挑选产品吗？目前不会，亚马逊不会向通过审核的网红提供免费产品，产品必须由网红自己选择。已经在和网红合作的卖家可以把他们的产品展示在网红的亚马逊页面上。亚马逊卖家如何能充分利用网红项目？已经与网红建立良好关系的卖家可以在亚马逊的网红页面 Influencer Page 上展示其产品，亚马逊会直接参与这个过程。如果你正在推出新产品，请利用好这一点。例如，你可以让网红在 YouTube 上评测你的产品，或者在 Instagram、 Twitter 上帮你增加曝光率，并附上你的产品链接，或在网红的亚马逊 Influencer Page 中展示你的产品，取决于网红为你展示的产品数量。多一次展示就可能意味着更多的销售。由于目前只有一小部分网红加入，现在还不能判断该项目的推广效果。虽然 Influencer Program 针对的是拥有大量粉丝的网红，但在将来亚马逊可能会向其他群体的网红开放，这将有助于扩大供卖家推广产品的网红范围。